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期的播客入门的视频内容。那么这一期的视频内容呢，我想跟大家去分享我们如何去使用小宇宙最近刚刚推出的第零期这样的一个功能呢，来去创建一档自己的播客。那么如果你最近已经更新了你的这个小宇宙的客户端的话呢，你会发现在小宇宙的客户端当中呢，你可以在个人这个页面当中。你可以看到，在个人的页面当中呢，这里新增了一个录制播客的这个功能。那可能大家现在看不清，那不影响。你们如果没有找到这个功能，你们就去更新一下自己的手机客户端，因为我目前已经确认的是 iOS 已经推出了这个功能，而安卓早在之前就已经更新上了这个功能。那现在呢，你也可以在你自己的安卓手机或者是 iOS 手机上面去找到这样的一个录制播客的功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功能应该如何去使用。OK，那当你拿到你的手机以后，比如说你在小宇宙当中打开你的这个小宇宙的 App，那在底部的个人当中呢，可以找到你的个人主页，在个人主页下方第二栏就是录制播客，点击录制播客。在录制播客当中呢，如果你没有节目，这里会选择让你去创建一个节目。这里呢，因为我之前已经测试过了，所以我这里已经有一个节目。不过呢，我会带着大家去再走一遍创建这个流程。那么正常情况下，你进来应该是这里会显示一个加号，就像这个样子。然后呢，你点击这里的加号，会弹出一个创建节目的页面。那首先呢，会让你去选择你的照片。那一般来说呢，对于大家，如果你没有提前准备的话，那可能会给你显示的是你自己的小宇宙的头像。那你也可以去看我之前的一个视频，如何去制作播客封面的这期视频，先去给自己的播客制作一个封面，再回过头来去创建节目。那比如说我这里呢，刚刚已经创建好了一个封面，那我是参考我的那一期视频教程做的这个封面，对吧？叫白说，对吧？那我们点击确定，我们来去创建这个选择了一个封面，然后呢，输入名称，比如说名称呢，我也叫白说，因为我姓白嘛。那这个我的个人播客当然就要叫白说。那点击完成以后，点击创建完成，它就会去创建一个节目。那哦吼，它提示创建这个上传图片失败，那我就重新再试一次，好吧？那两次都没有上传成功，那可能是我的图片呢有一些什么其他的问题。那不影响，对吧？我们重新来，然后我把名字改成白说，我一会儿再去替换白说。然后我们点这个创建完成，我们让它去创建这个节目。好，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已经有了这个节目，就叫白说，而且呢已经在审核过程中。那这个里面呢，它会给你了一个成为一个主播的一些贴士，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贴士，对于一个新手主播来说呢，还是有一些帮助的。对，然后这里呢我就不看这个贴士，然后我点击，当你的这个播客创建完成以后呢，你会看到类似于这样的一个界面。对，然后看一下大家能不能看到。OK，看不到，那不重要。那现在呢，在这个界面以后，我们可以点击下方的这个按钮来去进行录音。那这个时候会提示我小宇宙要去采用我的麦克风。然后完成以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录制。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比如说我点击这里的按钮，它就要开始录制了。比如说我点击，然后现在呢，我们就会开始录制。那你会看到，在录制的过程中呢，它其实是有一些波形图的。这些波形图就是我们现在的说话的声音的大小。那你需要注意的是，你在录制播客的过程中，尽量不要让你的这个声音一直处在一个很高位的水平，因为这样会导致你的播客录制出来呢，它可能会声音过大，大家听起来或者是过爆或者之类的很多问题。所以这个大家是要注意一下。那在录制的时候呢，大家就可以一直边说话，然后边看这里的音高图。那这里面其实是有两块，一块是这个波形图，一个是这里的闪烁的这样的一个小绿点。那这个小绿点呢，其实也是你的声音大小的一个配置，所以这里呢大家也要注意一下。那录制完成以后，点击这里，对吧？我这里就录制完成。然后你可以录制结束以后，你可以点击上面的小加号来去回听你的这个声音，看你的声音是大还是小。对吧？你可以包括听里面内容，然后里面你觉得哎哪些地方我觉得不太对劲，我想 cut 掉，对吧？怎么 cut 掉？这里有个剪辑的按钮，点一下剪辑，然后呢你就可以选择，比如说在哪里去分割一下，然后呢在第二个地方再分割一下，这样呢你就有一个选段，对吧？你比如说我刚才我分割了两块，有一个选段，有了选段以后，你就可以点击删除来删除某一个特定的选段，这样呢你就可以完成了一个比较简单的剪辑。
简单剪辑完成以后，点击保存，然后你就又回到了这个界面。在这个界面呢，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功能，就是你录完以后你可以重新录，就或不是应该说是继续录，对吧？比如说我刚才剪完了，我觉得 OK 没问题，那我就可以把我的这个轴拖到最后，然后呢继续点这里的这个录音的节目，我就可以继续去录制我的这个声音了。好，然后录制完成以后呢，点击发布，那它就会去生成节目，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去输入我这个试播节目的名字，比如说我说试播节目，白说试播节目，然后呢，还可以在里面去添加一些单集的 show note， 那比如说啊，白说试播节目的 show note， 好，然后填写完成以后呢，这里有个长按此处并发布，然后我们就长按去发布我们的节目，那它就开始去上传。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因为这个部分呢，好，你看现在就已经发布成功了，那现在我确实就有了我这个啊白说的这个试播节目，但是因为现在我的这个节目也好，还是我的底下这个单集也好，两个都在审核过程中，所以我现在其实是没有办法把我的节目分享给别人的。但你可以在等待你的审核通过以后，把你自己的节目分享给你身边的人，对吧？然后你可以告诉，哎，你看我现在我也开始做播客了啊，你可以来去听一听我自己的播客，对吧？我说了一些什么，虽然可能会有一些羞耻，但录好了你就把它分享给世界，然后去告诉别人。你在思考什么，我觉得也不是一个坏事，对吧？然后在你的这个节目里呢，基本上这是一些基本的信息。你需要注意的是啊，在小宇宙里面呢，它其实有一个备注是这样说的，就是你打开这里呢，它会有个提醒，就是节目会在60天后过期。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小宇宙给这个试播节目呢设定了一个期限，就是如果你没有在60天内去发布下一个新的单集呢，它就会把你的这个节目给隐藏掉，就是你这个节目不活跃了，然后就会被隐藏掉。所以呢，你需要每隔60天去制作一档节目，比如说也就是说其实你一年只要制作6期节目就够用了。然后你大部分时候，我觉得一个播客一个月更新一期，或者是一个半月更新一期，其实是一个非常正常的频率。对，我们不能说它快，但也不能说它慢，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正常的频率。那也是可能是小宇宙希望大家能够去多多发言，去抒发自己的情感和自己想说的那些话。好，那在这个界面呢，其实还会有一些其他信息，但那些信息呢可能相对的比较细节呢，我们就不在这个视频当中去跟大家介绍，那大家可以后续来继续去关注我的频道，来去看我分享的更多的一些信息。好，那我们这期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个视频再见。